挂在墙上。最喜欢的包哥瓦片。这个是什么？人林那假老金科秀，后浪钢铁臭臭卡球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来读一次哈。好、啊、好。人那假老金科秀，嗯，后浪钢铁臭卡球，那买抹粉惊人笑，那无新鲜对袂着。人如果变老了就很可惜，然后什么？抹粉还怕人家笑，对，然后还这还不这样的话哈、哦嗯，还跟那个时代的流行哈、哦嗯，还跟不上，哎、是这样子。理事长说，包哥描述的内容都是即兴创作的生活点滴，在八九十年前很风行哎，不管是喜怒哀乐都可以被拿来吟唱。我想啊，当时的人应该算是用包哥来写日记吧。馆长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包歌词啦、啊，这样练以外还可以吟唱。哦，啊，阮爸爸要阮妈妈结婚一段时间啦、啊，阮爸爸就去台湾，去到地前带细伊，袂记得厝里有一个家庭，啊，帮阮母仔囝，迄阵的生活是有够艰苦，阮妈妈当日都咧思念。啊，阮妈妈在思念吼，伊是拢表达，伊用迄管唱出来。啊，我唱互恁听。哦。日间无听我军声，夜间无看我军影，我军出国才歹命。负责叫做康康命。我觉得包哥真的很厉害，不止啊可以展现生活轻松的一面，连感情也能描述得很细腻呢。除了解说历史之外，理事长还要带我去做船箱。船箱是什么东西啊？理事长，所以这个是船箱吗？对啊，这个就是我们二坎的船箱。这个啊？对。这样闻好像没什么味道哦，点起来就有味道。有，开始有一些味道了。对，闻起来有一点就是蛮清新的味道。对，因为都是天然的东西。理事长说，二坎船香是用三种植物调配而成的哦，分别是艾草、珊瑚蓉，还有澎湖的特产，当当，天人菊。哇，没有想到天人菊除了帮澎湖的美观加分之外，还有这样的妙用哎。接下来就是用手工搓，用手工搓，因为我们要让它容易比较点燃，好、啊，所以我们给它搓尖一点，搓细一点，就这样子。哎呦，碎掉了，完全不专业。然后这样子就算，假如说这样算揉完之后呢，都要晒啊。这个船箱其实是古早的蚊香，现在啊则变成让空气芳香的熏香。经历了400年，船香的味道依然飘在二坎人家中。嗯，闻起来啊，就是多了那么一点的历史味呢。当然，有香也要有放香的容器呀、啊。哎，理事长，这个叫什么啊？这个叫大木船。哎，为什么要叫大木船？因为它这个船哈、哦，有两个很大的眼睛，我们就直接讲它是大木船。大木船是二坎祖先当年漂洋过海渡过黑水沟的载具，而船箱呢就是要立在这个小小的大木船上，当然我自己也要 DIY 才会一个咯。画好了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回去啊我就可以用这个大木船插着我的船箱，然后一边闻着船箱一边想起今天在橘之境发生的所有事情哦，真是美好的纪念啊。看孝龙给我的资料上说啊，二坎这里有很多大草原适合放风筝哦。嗯，不过风筝要哪里找呢？听说啊，只要开口借就有了，真是一个有人情味的地方啊。在我开心的放风筝的时候啊，旁边也有人在放牛吃草哎。哇，天人菊啊，配上吃草的牛，真的好惬意哦。
风筝归还之后，我继续踏上我的旅程。随着橘子径的指南，沿途除了看到不少的天然橘之外，也看到许多淳朴的渔村景观及特有的人情味呢。终于到了最后一站，西屿灯塔。这个西屿灯塔听说是全台湾最古老的灯塔呢。我觉得白色建筑加上蓝色的海洋，真的很有希腊的感觉。而且浪漫的是啊，天气好的时候很适合在这里看夕阳呢。今天如愿走了一趟橘之径，果真就像少龙说的啊，一个人的收获更丰富哦。海天啊，如果你也来澎湖玩的话，记得一定要感受一下这里的好风光。小白，今天辛苦你了，喜欢橘之径的风光吗？哇，阳光、沙滩、太阳，看到这样的场景，是不是又让大家想到玩乐呢？不过，如果你知道这是来练习水上救生训练，那你可能就没有那么快乐，而是有点辛苦哦。就让我的体验来让你们了解一下，走吧。